业啊，已经呢钱真多啦，确实伊感觉也阁无满足。每个星期一早晨，马六甲野心辞职志工做环保，不忘文法精进。如果我们没有上人的法，我们做事情就好像个个有思想，个个有意见，来分享一点点呢。不大会讲，每个不大会讲。2014年10月开始，慈济志工陈运香在环保站推动净思成语。这里都是老菩萨，他们的学识也不是很高，所以要抓他们来新法香哦，就是要苦口婆心，一直叫一直叫，到了环保站他们就会东躲西躲了，然后我们就要东抓西抓。又不讲话，我也不会听，字也不大会认识多这样。上人今天有教我们很多很多修行。修行要顾好自己的心。志工从原本的逃避，到最后欢喜聆听正言上人开示，终于有了领悟。听他分享，才知道比较做人比较忍啊，不要发脾气啊什么。我看了，其实从中我学会放下了，所以就不会把所遇到的难题放在心里。环保站净化大地，也是心灵道场，志工越做越欢喜。环保手牵手，路会更好走。大爱新闻郑伟伦、骆辉瑶，马来西亚马六甲报道。